高雄大雨下不停，还越下越凶狠，行驶国道超大颗雨滴砸在车上，前方一片雾茫茫，能见度超级差。蔡东宇，赶快停，拜托，我在跨国。雨大到驾驶开车心惊肝，而这一位则是心脏快跳出来。雨刷怎么刷几乎都没用，但是转头看过去，驾驶座正前方雨刷竟然折断了，赶紧把车速放慢。还有断掉的雨刷，还有惊恐的我。雨刷断了，这车要怎么开呀？驾驶眼神死，跟朋友到台南出游，回程途中发生意外，于是先下交流道。有卖汽车零件店的地方，然后刚好还有一个服务就是雨刷得来做。高雄这位驾驶还是乘客，则是有点天兵，竟然把雨伞挂在右边后照镜上，沿路一直开，被网友调侃：雨伞没撑开怎么遮雨？忘记拿就开车了吗？等一下会飞出去吧？还有民众凌晨回高雄，前面行走，我现在在开车呢。大雨下到路面积水，水深半个轮胎，有骑士骑电动车摩托车直接冲过去，溅起大量水花。下雨下那么大，是台风哦。南台湾最近暴雨不断，前方视线一片雾茫茫，雨刷还被折断，路面也积水，民众不要勉强硬闯，一旦掉下得拖掉维修，可就头痛了。记者岳俊王、苏宏，台南高雄报道。